元讯多媒体报道，在1月19日之前，连绵不断的暴风雨将会袭击加州，现在做好准备，为时不晚。在前线工作的专家们提供一个风暴雨影响的概述，以及在不久的将来会发生什么，关于如何在极端天气下在家中或路上保护您自己和您所爱的人安全的指南。洪水灾民可以去哪里寻找恢复所需要的资源，以及有些什么其他的地方可以寻求帮助。少数族裔媒体服务中心于1月17日太平洋时间上午11点召开网上会议。会议的主题是在暴风雨中保持警惕和安全，现在准备，为时不晚。参加本次会议的专家有加州州长紧急情况办公室、加州服务业、加州州政府机构。第一个是 Diana Cross-Hale， 他是加州州长紧急事务办公室负责危机沟通和公共事务的助理主任。他会简要介绍最近一轮风暴的影响，以及本周那些受冲击最严重的地区。同时还有 OES 的 Vienna Taylor， 他是资源获取和功能性需求的办公室主任。他会我们了解在这些恶劣天气事件当中加州的协调应急系统。然后是 Jason Wilken 博士，他是美国疾控中心职业流行病现场官员，他被派往加州公共卫生局。 Kim Johnson， 加州社会服务部主任。最后是 Tony Signorelli， 他是加州保险部负责消费者服务的副保险专员。他会讨论在困难时期加州人可以利用的一些重要资源。当地的一些组织合作，我们相信无论是收入如何，情况如何，每个加州人都值得拥有安全的环境，要面对气候和灾难，包括洪灾。那我们和一些很多的社区的组织合作，还有13个社区应急的团队和他们合作。我们在最近经历了许多房屋被淹没，很多小商店被影响，受到风暴的影响，受到甚至是龙卷风的影响。我们现在加州经历的一个自然灾害呢，是最近几十年以来最严重的。那我们现在开始做了很多的应急行动来应对对社区的影响。加州致力于继续支持加州社区，并且最大化州立以及联邦的支持，来支持那些受到冬季的严重气候影响的那些居民。我们加快了主要的应急物资的发放。Joe Biden 总统支持了这些项目，给 Sacramento 和 Santa Cruz 做了很多的支持。我给大家介绍一下，然后下一位讲者会介绍一下加州社区可以获得的一些资源，看有没有资格受到援助。所以呢，我们致力于继续和当地各机构一起做一些评估，并且呢，把相关情况反映。我们今天早上也进行了一些回顾，在未来几天，明天可能还会有零星的下雪在加州北部，但总而言之，这种大的风暴是会接近尾声。在周五的时候，天气将恢复晴朗。我今天早上早些时候也说过，展开讲一讲加州的一些资源，由于灾难这个 Disaster Declaration 这个项目带来的一些资源。所以呢，现在去准备为时仍然不晚。这个对于很多的家庭来说都非常重要，因为在接下来之后的几个月，我们也可能有野火等其他自然灾害的到来。所以如果大家做好准备，及时了解到
您可以使用什么样的资源，这样无论对您自身还是亲友来说都是非常重要的，有助于增强您对灾害的应对能力，帮助他们能够重新恢复生活的日常。那我们也有电话号码，大家可以打过去，大家也可以通过手机或者是上网去申请。这些服务有不同的语言版本，也有手语翻译。为了确保人们能够注册，我们也有一个相关的团队负责这一项目，能够提供任何很多人需要的服务。比如说，如果你需要相应的语言支持，或者是如果您看不懂文字，您可以那么我们会有人帮您去申请。我们还有一些其他服务，还有一些中心负责处理相关业务，或者是可以帮助那些无法出行的人来把他们开车送到申请中心，进到社区1对1服务，保证每一个受到影响的人都能够获得资助，能够获得相应服务。除此之外呢，我们希望提醒大家，我们仍然有一些计划，我们必须要未雨绸缪。我希望各位，尤其是那些有特殊需求的人群、脆弱人群，要做出及时的应对计划，至少有一些方式能让您撤退在紧急情况下，或者是打电话求助，或者是在您断电之后能有额外的一些储电设备，确保您做好准备。同时也需要遵循当地机构的一些救急、救难的救灾的指引。那我们还有一些庇护所，我们在努力确保这些庇护所的资源充分，保证所有人都能够获得这些服务。要确保您对于现状的及时更新的知晓，可以一些紧急的情况通报。如果您不知道现在在发生什么，您自然不知道该如何应对了。请去注册这种警告或者是提示，请一定要注册 FEMA 系统。准备的最重要的信息是要尽可能的避免洪水地区。洪水其中可能包括一些下水道的细菌、一些有害物质，或者是尖锐的金属，大家可能会因此而受伤。洪水呢，可能会和一些高压电线接触，或者是含一些活的或者是死掉的野生动物。所以呢，最好的保护自身的方式就是避免接触到洪水。接触或者是喝那些污染水源，可能会造成严重的疾病，包括痢疾、拉肚子，还有皮肤的炎症。儿童呢，尤其容易受到影响，因为他们的行为特征。如果有孩子的话，尽量不要让他们接触到洪水，在洪水当中玩耍，或者是任何被洪水浸泡过的玩具，要确保确保给他们洗手，在吃饭之前洗手，在洪水季节尤其重要。第二点，如果必须要接触洪水，如果您处于洪灾区，您一定要去戴手套，这是保护您身体的皮肤不受感染的一个方式。那我们翻到下一页 PPT， 洪水呢可能会影响到您的饮用水，可能会导致饮用水不再安全。如果是自来水的话，您的当地水厂会告诉您自来水能不能喝，能不能要不要加热后再喝，或者是根本就不能喝，所以必须要和当地水局保持联系。如果洪灾比较严重，可以和当地的当局联系。如果您有水井的话，
要联系当局看看如何测试水井的水质。那我们也要注意，有些瓶装水如果它污染到了，我们会需要一些能够评估他们必要需求的相关人员，来确保他们所需的资源是到位的。所以说，我们确实有相关的措施、流程和相关的人事部署。那昨晚最新数据显示，现在有超过700个庇护所，那同时还有一些非聚集性庇护所，那这指的是像酒店、还有汽车旅馆等等。那像 Amador、Merced、蒙特雷、Sacramento、San Benito、San Joaquin、Santa Barbara、Santa Clara、Santa Cruz、Stanislaus 和 Ventura 这几个地方有22个非聚集庇护所和1个聚集庇护所，那有超过700人居住在其中。那当然，我们也有为有特殊需求和脆弱群体提供的专门服务资源，所以说我们有一些临时的取暖或者庇护所，还有一些长期的庇护所。那它能为庞大的无家可归群体提供庇护和栖身之所。请了解明确哪些项目是受保险覆盖，哪些不受覆盖。那像比如说雪暴、暴风雨，还有洪水等等，那这些是相关的汽车损害是受到覆盖的。比如说你的汽车是需要获得责任覆盖，这是加州法律规定的，但同时很多人他也是全保。那这样如果暴风雪或者说洪水对你的车造成伤害，那你是需要全保才能够获得保险的理赔。那像企业的租客保险或者房屋保险呢，那它覆盖的包括像风造成的损害，以及大树木倒下造成的损害。那还有像洪水带来的损害，包括像泥石流以及碎片造成的损害，那这也是由房屋和租客保险覆盖的。那像全国的洪水保险项目，它会单独销售洪水保险，那它是通常在购买后30天后生效。那如果洪水它的成因是之前山火造成的，那它是可以因房屋和租客保险而覆盖。那同时你也可以在日后来发布证据，提供证据表明相关的损害是由之前的山火造成的。那通常相关的机构会需要3天的时间来检。元轩多媒体报道，谢谢收看。